最近有人举这纳粹旗啊，出现伫咧台北欧洲学校的门卡口，网络顶头也几落个非官方的学校背景也出现纳粹符号。以色列甲欧盟驻台机构拢有伫咧注意。以色列驻台代表瓜苏比就表示，希望台湾政府爱有应对，唔通互纳粹符号搁再出现。 最近佫出现有人摕纳粹旗仔出现伫台北欧洲学校门口，也是伫大批家长等咧接送学童的时阵，网络顶头也出现几啊个毋是学校官方入面的面册，用符号斗成的纳粹符号。以色列甲欧盟驻台机构拢表达关切，外交部也呼吁咱国民众爱尊重各国人民的感受。 And I really hope that the relevant authorities in Taiwan will find a way to remove these insulting symbols off the street. 再次吁请国人务必遵守文明世界的规范，尊重各国人民的感受以及各族群的不同立场。 2016年，新北市公园高中学生穿纳粹军服、举纳粹旗仔，缀伫转小改造的战车市场，就是趣味的变装，引起各界谴责。为期也有几啊件学历战纳粹争议事件。2006年有规定学生组织宣传纳粹主义。2011年3名学生穿纳粹军服参加国防部首旗战斗营。2013年有反动人士穿纳粹军服参加反同志游行等等。学者表示，纳粹大屠杀毋仅针对犹太人，也有非犹太群体，像波兰人、苏联平民、甲政府、同性恋者、心性障碍者等，总受害人数可能超过1000万，是欧洲历史上真悲伤的记忆。 我们对欧洲的历史毕竟有一些距离，有一些隔阂，所以说有可能理解性会不够。欧洲人也可能对于2次大战东亚战场，或者又像是对于台湾的一些过去，像228事件或其他的事情，可能也不那么了解。 民主国家保障言论自由，不过学者认为，咱国民众对部分符号伫其他国家代表的负面意义甲背后历史的悲伤，可能因为无够理解而被用。相关议题爱搁较谨慎。外交部表示，蔡总统连3年出席国际大屠杀纪念日相关活动，毋望病毒收分心态，展现对无共文化、宗教甲族群的同理心。记者综合报道。